男人，请原谅他不浪漫。男人，有时他有苦难言。哦，男人，宝贝儿，想死你了。宝贝儿啊，有点事儿。怎么了？我想做点买卖，手头有点紧。我这儿也没有啊。你老公不能这么吗？给他打电话。别打了吧。快点打。喂，老公，孩子生病了，家里的钱不够了。什么？严重吗？那我现在回去吧。啊，你不用回来，我明天就带他去医院了。你得需要1万块钱。行，我明天给你转过去。你照顾好女儿。小二呢？我再加一会儿班。男人好难，做人好难，即使醉了还是提心吊胆，有些背叛只好袖手旁观，习惯了一笑而过。出气口扛打不啊？扛哥。男人好难，做人好难，即使醉了还是提心吊胆，有些背叛只好袖手旁观，习惯了一笑而过。孩子生病了，家里的钱不够了。媳妇儿，钱到账了吗？到了。那就好。女儿好点了吗？好多了，你怎么样啊？我没事儿，我今天有点累了，你就先挂了。那你给我找回来吧。哎。有时他左右为难，哦，男人，生活比想象平淡，你的多情出卖我的爱情，赔了我的命，我买了一个世界，却换来回去。你的绝情出卖所有爱情，好梦一下子清醒，感情像个不要把孩子带走，这是我生命的全部。他的生命是你给他的，但是这个家也是你造成的。你的多情出卖我的爱情，赔了我的命，别把孩子抱走。我买了一个世界，你已经不配做孩子的妈妈了。换来回去，你的绝情出卖所有爱情，好梦一下子清醒，感情像个闹钟，按一下